很多家长或者是保姆看到宝宝好像遇到困难了，就急着想要帮宝宝做好。蒙特梭利主张我们不要急着帮宝宝做一件事情，要先就是 pause 一下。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Yaya's Life， 我是听听。这支视频我就来跟大家聊聊蒙特梭利教育法 versus 普通家庭的做法的不同之处。如果你家的长辈或者是保姆对蒙氏教育不是很了解，你也可以参考这几点来教你的保姆哪一些事情应该做，哪一些不应该做。那我会分2个阶段来跟大家讲。第一个阶段是婴儿时期，然后跟第2个阶段是 toddler 时期，就是幼儿时期的阶段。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那首先我们来讲一下婴儿时期，在宝宝小的时候，觉得他们还很小，没有太多自己的意识，我们很容易就会直接对宝宝做事情。蒙特梭利是主张我们应该尽可能让他们多一点参与到日常生活当中。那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我们帮宝宝换尿片的时候，我们不是很着急的想要就是把尿布给换好，然后就随便这样子就是赶快弄，而是要跟宝宝进行交流，跟他们讲我们在做什么，尊重孩子。宝宝很小的时候，我们会喜欢把宝宝放在 bouncer 上面或者是 swing 里面，这样他们可以比较安静的玩，或者是玩着玩着就睡着了。但是蒙特梭利是主张从小就应该让宝宝自由的在地上铺一张软的垫子，让他们在上面练习 tummy time 还有 body movement， 而不是说把他们困在一个地方。当宝宝开始吃辅食的时候，很多家长都会喜欢喂宝宝吃，那蒙氏主张给宝宝勺子，让宝宝自己吃饭，或者是让宝宝吃 finger food。一般宝宝刚开始喝水的时候，大人就会喜欢给宝宝买，就是比较方便嘛，喜欢给宝宝买 sippy cup。蒙特梭利教育理念是主张一开始 baby 要喝水的时候就教他们用杯子来喝水。一般家长会喜欢给宝宝买那些声光玩具，因为那些玩具吸引宝宝的注意力嘛。蒙特梭利就是主张家长给宝宝买天然的玩具，比如说木质的，或者是一些 DIY 的一些手工，主张宝宝用感官来探索周围的一切，周围的环境。那当宝宝进入到1岁了之后，就是幼儿的阶段。那宝宝长大了，可以做的事情就多了很多。当宝宝做一件事情好像很 struggle 的时候，很多家长或者是保姆看到宝宝好像遇到困难了，就急着想要帮宝宝做好。蒙特梭利主张我们不要急着帮宝宝做一件事情，要先就是 pause 一下，自己停一停，想一下我是不是应该要这么做，再教宝宝如何做好这件事情，而不是因为他感觉好像很 struggle 在做一件事情，就直接帮他做了。有时候陪宝宝玩玩具 stacking rings， 宝宝就是怎么放都放不进去，觉得很着急，就说应该这样，就帮他放了。但是你应该不要太着急，应该要停一停，想一想他其实是不是有能力做这件事情。如果他有能力，你可以跟他说你再试试。我们家姐姐她就是她做事有点急，她有的时候就是一个玩具它放不进去，它就就是这样叫，它就会一直叫。我就说你再试一试，你再试一试。其实它只要再多试几次，它就真的自己就可以放进去了，就根本不需要我的帮忙。因为我不想要培养它就是一点点小事就要我帮他做的这个坏习惯。一般我们家长都喜欢说good job， 好棒啊你很棒很棒。蒙特梭利主张家长就是承认宝宝做得好的地方，比如说看到宝宝会走路了，你可以说哇你会走路了耶，提供特定的赞美，而不是只是说good job good great you're so smart 这种。然后接下来就是有些家长喜欢给宝宝看 iPad 看电视，那蒙特梭利呢就是主张2岁之前都不要 screen time， instead 给孩子做一些DIY 游戏，或者是教宝宝玩一些蒙氏的教具。那一般我们家长会喜欢问很多好或者是不好的问题， yes or no 的问题。那蒙特梭利主张给孩子2个选择，让他们自己选择他们喜欢的那一个，而且这2个选择是要选我们自己都可以接受的。因为当宝宝做了一个选择的时候，你不能就是说他选了你也不会接受，那就是没有用的。接下来就是大人很容易会经常 say no， 经常说不可以这个不可以那个。那蒙氏主张就是instead of saying no， 解释给孩子听为什么不可以，然后给孩子一个更好的一个选择，更好的一个 alternative， 一个比较合适的选择。一般家长都会喜欢帮宝宝清理他们玩过的玩具，帮他们收拾餐桌或者是帮他们放东西就各种这个那个。很多爷爷奶奶或者是保姆就觉得孩子太小不会做这些蒙特梭利主张让孩子尽可能的参与到自己日常生活当中的各个方面，特别是就是日常家务的这一方面。有些家长可能
更在乎不可以让宝宝看很长时间的 screen， 但是有些家长可能就更在乎宝宝什么时候可以走路啊、说话啊等等这种。那我刚刚讲的这些并不代表所有蒙特梭利的观点啦，但是起码可以就是比较直观的让就是完全不认识蒙特梭利的人了解一下蒙特梭利的一些做法。起码你这样子跟保姆说，跟你的长辈说，他们可以跟你保持在同一个 page 上面，不然的话你可能刚跟孩子进行完蒙氏教育，那边你的保姆就破坏了一些你刚刚建立好的一些原则，那宝宝就会觉得很 confused。好，那这支视频就到这里了，希望有帮到你们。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记按赞、分享跟订阅哦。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